你就可以拍我们的1号链接。2号链接的话，它是给你配了一个木台。如果说你的那个柔软度不够的话，你就拍2号链接。那3号链接的话，我们是给你搭好了一个帐篷，搭好了一个天幕，还有一个木台，这样给你配的。老板们，根据你们的需求去拍。所有的1、2、3号链接都有我们的水电、热水淋浴，还有咱们的一个停车啊，包含在一块的。感觉我很热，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老板们，就是可能是3伏天哈，很容易出汗水，因为主播太肥了。太胖了，谢谢我们老板的棒棒糖，感谢你哦，朋友们，我旁边的人都不热，就是我热。摇一摇，一心高照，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摇一摇，马上要在南昌哪里？3惠的。好喽，这么凉快还出汗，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老板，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肯定会热哈，因为现在本来就是3伏天，正是那个叫啥？除湿的时候，是那个排热出汗的时候，肯定会很热啊。但是还好，我本人感觉还好，就是这里是风是凉快的。我现在这个地方是20多度，你们别被我的那个外观影响了。其实我很想给你们看一下我旁边的工作人员他的一个状态哈，但是他不好意思，我们就不拍他了。其实我为什么热，是因为我本来就爱出汗，朋友们。然后的话，我这里的话是4点多这样子哈，就会放晴，因为在峡谷里面嘛，因为它放晴哈，峡谷里面它晴的早。那这个时间段的话，你们可以去上面游泳，或者说你们可以稍微晚一点点来，因为我这边的弊端就是咱们海拔只有800，只有800。谢谢我们黢黑老板，黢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，下方链接放心去拍哦，感谢你们。我们这里热不热？不热啊！晒，好晒！朋友们，如果说你们不相信的话，可以去看一下我们的评论哈。每个朋友都知道，我这边哈，我要跟你们明明白白的说，我这边的话海拔不高，海拔只有800。它在一个时间段，它肯定是会有太阳的，我肯定不瞒你们哈，因为咱们做生意肯定就是要一个坦诚，一个真诚，对不对？你们愿意通过我的直播来，我跟你们讲的清清楚楚的，你们觉得可以，你能接受，你过来，我觉得你才能开心。那你如果说你觉得我把你骗了，你走过来你觉得不舒服，那我会收获到你的一个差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得给你们讲清楚，朋友们，我这里海拔只有800哈，但是我这个地方它虽然说没有一个遮阴，但其实你搭了一个天幕之后，它其实还好。如果说你觉得特别热，你可以去我们上面有一个泳池，是免费的，水的那个深度是1.6米到2米的哈，那个时间段你可以去游泳。那么我们这里的话是4点多这样子就开始放晴了，晚上的话去抓螃蟹呀、抓小河虾呀、钓鱼呀这些哈都是可以的，老板。直播比实体挣得多，但是人总要回归于现实，老板。所以说，欢迎你们来我们场地玩。黢黑老板，我们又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！点点关注上上人，欢迎你们，欢迎各位老板们。这个周末不见，我们下个周末再见哦。帅，好帅！老板你好帅，好帅好帅！你腹肌有8块，哇塞哇塞，英俊潇洒又可爱，哇塞哇塞！好哦，我们要下车喽。家人们，可不可以再突破一下200人呢？我们一起做做数据好吗？欢迎你们！黢黑老板，我们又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！老板们坐好喽，最近金山湖的车特别多，我们开慢一点哦。帅，好帅！老板你好帅，老板们点个关注哦，下方链接去看一下哦。好了，我们要下车喽。欢迎各位老板们，祝你们周末愉快。可能很多朋友现在都在回家的路上哈，但是可能很遗憾，我们这个周末错过了，但是没关系，日子还长，下个周末我们依旧可以过来玩。除了我们的营位费之外，没有任何的隐形消费，放心去拍。谢谢我们木木老板的关注，谢谢木木老板灯牌。黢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。家人们，先别给我打电话了，我下播联系你们好吗？啊？哪个？你跟他打过去啊，另外一个电话。你说我在开播，下班跟他回去。啊？说话听到？啊？开过来电话中啊？哇塞哇塞，你接噻！拜拜。你把蓝牙关了，你接。
我听不到。谢谢老板，欢迎你们。这里是重庆南川山野峡谷，老板们热不热？不热。仙女山离我远不远？不远。五龙过去的话，也就是1个多小时。对的，我是汗水，因为我怕热。这个是速干衣，等会儿它就干了，等会儿它就干掉了。帮我们点点赞，上人，欢迎你们！谢谢我们虚黑老板，虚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！帅，好帅！虚黑老板你好帅，好帅，好帅！你腹肌有8块，哇塞哇塞！气温多少？现在是21、23的样子，朋友们。好了好了，我们下车喽。山野峡谷是属于重庆南川3会，朋友们。重庆南川3会，我现场的话都有工作人员在这儿呢，我给你们转过去看看。你们看，那边都有我们的工作人员在那儿，看到了吗？哎，我们的游客宝子们都在那里，所以你们说热的话，那肯定人家也待不住，超级无敌凉快。我热是因为我一直在跳，老板们，谢谢我们月亮老板，谢谢你的玫瑰花，一首小舞蹈送给你。欢迎你们。可以钓鱼的老板，我们下面有一个野钓的地方哈，是我们本地人钓鱼的地方。然后的话，如果说你们过来玩的话哈，我可以给你们发个定位，免费钓鱼的地方。最近的话，反正老多人钓鱼了，像那个今天听他们说钓那个什么刺尾嘛，刺尾，还有什么老多了，朋友们。石斑啊、马口啊都有的，只要你喜欢钓哈，我给你发定位。因为我们都是本地人，南川本地人，朋友们，我们都是南川的，所以说你说的那些啥我们晓得，因为我没上班之前，我也是挺喜欢玩的。谢谢我们虚黑老板，反正如果说你们要来玩哈，不管是我们华阳伞也好，还是我们广元避暑休闲村也好，还是咱们山野峡谷也好，都可以通过我的镜头去我们现场玩哦。因为在我们线上的话，都会有一些福利价的。谢谢家人们的点赞，谢谢家人们支持。虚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！帅，好帅！老板你好帅，好帅，好帅！你腹肌有8块，哇塞哇塞，英俊潇洒又可爱，哇塞哇塞！好了，我们要下车喽。还好，朋友们，我这个时间段的话，在一个合情合理的安排下，你们不用担心我受不了。我现在的话，有人帮我开车了，我感觉很轻松，朋友们。之前的话要我自己开车，现在没有，现在有人帮我开车了，谢谢我们月亮老板。我现在在山野峡谷啊，谢谢我们老板棒棒糖，一首小舞蹈送给你。来杯好茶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摇一摇，吉星高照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摇一摇，谢谢老板，推个牌，谢谢月亮老板，你想给我开车？主要是我开不起工资啊，老板。对的，我们主页有一个视频，主页有一个艾特链接哈。我们现在的话播3个地方，朋友们，所以说你一天能看到我很正常。咱们的不管是我们的华阳伞基地也好，还有我们的广元避暑休闲村也好，还是咱们的山野峡谷也好哈，都可以跟着我们导航来玩哦，老板们。点点关注，上人，感谢你们。今天的话，我们位置都有哦，直接来就行哈。这里是哪里？这里是重庆南川金佛山西坡，我右边是金佛山西坡，左边是我们金山湖，所有的一个热门景点都离我这边很近，朋友们。我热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老板们。这里海拔是800，朋友们，海拔800哈。下午的话3、4点这样子就会放晴，因为3、4点这样子太阳下山。我这边因为在一个峡谷里面，朋友们。谢谢我们虚黑老板。好的，老板，如果说你们想要具体位置的老板们，公屏上打个1，我下播回复你们好吗？谢谢我们虚黑老板。谢谢我们虚黑老板的棒棒糖，谢谢我们老板。老板们，我们来接你喽！来喽来喽！帅，好帅！老板你好帅，两腿
不出汗都不正常啊，朋友们。但是那种汗水都不出的话，那肯定是人都有问题了，对不对？拜拜。明点关注，朋友们点点关注，谢谢我们区域老板。朋友们，如果说你们不知道我在哪儿的，公屏上打个一，打个一。我看一下刚刚那个爱了，你说给我关注了是吗？那我给你回关一下，我等会儿下了播发给你们。要来玩的朋友们，不知道我在哪儿的，又想知道我们定位的哈，咱们如果方便的话，公屏上打个一，公屏上打个一，我给你们回关一下。你们也要关注我，不然的话我发不了信息哈。谢谢各位老板们，谢谢我们月亮老板，月亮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！老板们来接你们。避暑喽，来喽来喽！公屏上打个一，我给你们点个关注。帅，好帅！你腹肌有8块，哇塞哇塞，英俊潇洒又可爱，哇塞哇塞！好了，我们要下车喽，拜拜！给你们回关一下，老板们，因为我直播就我一个人，所以说我给你们发信息什么的就比较慢。哈，你们放心，我下了播之后没有事情，我不会打扰你们的。哈，如果说你们要来玩，我只是发个定位给你们。我们在三会，朋友们，导航搜索三义峡谷，我们在阳新村里面，重庆南川三会阳新村就在金福园西坡旁边，大门旁边。下方链接放心去拍。很热吗，朋友们？我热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肯定会有点热。尽情打扰，算了，咱们不打扰你们。谢谢我们云老板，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！欢迎老板们，点点赞收收人哦，下方链接赶紧去拍哦！哇塞哇塞，你腹肌有8块，哇塞哇塞，英俊潇洒又可爱，哇塞哇塞！好了，我们要下车喽。是的，汗水，这不是落色嘞，他搓衣服落色嘞，这是流的汗水，跟着我们导航来就行。Hello， 我晓得，这是我们那个物业小姐姐，我第一会儿见到你，要得你随便耍，我在开直播。啊，我的那个，我为什么有色差，朋友们，是因为。平常我又不穿短裤，我也不穿裙子，我都是穿裤子。然后嘛，这上面我没做防晒，它就会有一点色差哈，没关系的，这个不是很重要的。在哪里？我在重庆南川。想知道我在哪儿的朋友们，想过来露营的朋友们，公屏上打个一。下个周末我们再见哈，导航搜索三义峡谷就可以来到我们这边喽。海拔不高。可能有点热，朋友们真的不热。我们现场的话，有很多朋友在这边哈，有很多朋友在这边，没得事的，没得事的，没得事的。帐篷租我的话多少钱一晚上？我们这边没有帐篷，老板。如果说你没有帐篷的话，可以去我们下面住宿哈。我们住宿的话是138。我男朋友不知道在哪里，老板们。我男朋友可能不知道在跟哪个女孩子在吃饭呢。我也不知道他在哪儿，你们知道的话都可以给我讲一下哈，我也不知道他在哪儿。谢谢我们区域老板，对的，138一晚上，海拔800，朋友们，我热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而且现在是3伏天，出汗是很正常的，老板们。帅，好帅，老板你好帅，好帅，好帅。哇塞哇塞，英俊潇洒又可爱，对的，露营基地。好了，我们下车喽。家人们点个关注，想知道我在哪儿的哈，我们在直播间里面给你们说，你们没听明白的，我们公屏上打个一，我给你们关注一下，下了播我联系你们，我是你们的客服，有啥问题或者说你想要安排你几个帐篷、几个车什么什么的，你告诉我，我给你安排就行，到时候你直接来就行哈。还得吃饭啥的，吃饭的话那个街上可以租哈，可以租。去南川租快递，做个基地当老板娘可以吗？不可以，我从来不吃软饭啊，老板。点个关注，上手人，谢谢我们区黑老板。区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，欢迎你们。帅，好帅！重庆太热了，是的，家人们，其实山里面还好哈。像我现在直播的地方，像我们华阳伞那边的话，早上10多
也是10多度的，老板们。我这个地方的话是20多，因为海拔要低一点，有耍水的地方没有？有的，老板。我上面的话有一个1.6米深到2米的泳池，山泉水泳池。山泉水泳池哈，那个是免费的，老板们。如果说你过来玩，你觉得热，你可以去上面玩，上面那个泳池是免费的，只要你来露营就可以免费玩哈。这里是重庆南川金佛山西坡，导航搜索山野峡谷就行，老板们。基地怎么收费的，可以去看一下我们下方的1、2、3号链接，老板。这个周末可能很多朋友都回家了哈，但是没关系，下个周末或者说我们工作日都可以过来玩的哦。谢谢我们一根草老板。泉水可以喝吗？当然可以呀。我们整个村儿哈，我们整个生产队都是喝的那个水，老板们。我们一个生产队都是喝的那个水，懂不懂？那个水都是完全可以饮用的。谢谢我们一棵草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。我这个形容具体不？一个生产队都是喝的哈的水。帅，好帅！老板，你好帅！有的，老板们，1、2、3号链接都是包含我们的水电、热水、淋浴，还有咱们的停车哦。去了可以跟我一起玩吗？我在这里就可以跟我一起玩哈，不在的话就不可以哦，老板。刚走来了2天都没看到我在营地直播。昨天的话我是发烧了，在前天发烧了，然后就回家了。昨天的话我上重庆去了，上重庆去保养车去了，然后就没回来。然后今天的话好一点了，我又回来上班了。不好意思啊，下次再见。车可以开到露台旁边的朋友们，你们看咱们的车啊，只有我们那个对面那边去不了。如果说你们想要了解一下我们详细的一些具体的哈，我发一个平面图给你们看一下。其他的营位都是可以直达的，朋友们，我们的车可以直达你的营位旁哈，可以直达你的帐篷旁，老板们。点关注上车人，谢谢我们黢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。家人们，我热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还跳一会儿我就下播了。我在山野峡谷，没有帐篷不好搞，你可以提前去买一个，因为我去外面给你租的话比较贵了，我觉得不划算。或者说你可以去我们的那个，可以去我们的哦。如果说你要租帐篷的话，我们有租帐篷的，像我们广元那边可以租帐篷，还有一个就是在我们金山湖那边也可以租帐篷，200多块钱租一个。谢谢老板的好评，有空常回来哦。这里是山野峡谷，老板们，这里是山野峡谷，海拔在800，朋友们，我这边的话海拔只有800。营地叫什么？叫山野峡谷，老板们，我们下面不是有一个团购吗？咱们下方不是有个团购吗？其实你们可以去拍了之后就可以下单了哈。我这边凉不凉快？凉快，朋友们。我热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小舞蹈，而且大家都知道现在是3伏天，我要是真不出汗的话，那我这个人真的是不正常了。所以我为什么会出汗，是因为我那个汗水就是体质是这样的哈。租他们都是100，还有被子啥的。这个每个地方的收费不一样，老板哈，每个地方收费不一样，根据你的需求。我们玩的话有免费的泳池，好，免费的泳池，比如说抓鱼、抓虾、抓螃蟹什么的哈，我们这边都可以的。因为我们这边的话，离所有的一个热门景点都比较近，旁边的话是我们金佛山西坡，右边是金山湖，前方是你们现在想很多朋友都去的那个花好月圆，都离得不远哈，老板们。哪点呢？我重庆南川3个洋新村的呀，朋友们，导航搜索我头像里面有，你们看一下嘛。等一下我教教你们，给我一个手机可以吗？朋友们，我教你们一下，把那个手机给我教你们一下。咱们点击我头像哈，我教你们点击我头像，它会弹出来我们的一个主页，你们点这个第一个山野峡谷，点进去过后，这里一点。它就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导航，跟着导航来就行哈。我主页里面有的，你们一定要去我的主页看一下。然后我主页现在挂了3个地方哈，不同的地方，不同的海拔，不同的一个体验感，朋友们。所以的话，你们一定要去我的主页看看。看到我衣服好热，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老板。有没有分布图的？有的，青州老板，我给你点个关注，下了播回复你哦。
对的，对的，所有的1、2、3号链接都是包含了我们的水电、热水淋浴，还有咱们的停车，还有我们的一个营位。意思就是说，如果说你在我这里什么都不需要买，什么都不需要吃，什么都不需要点的话，那你只需要付下面的营位费就行了，还是根据你自己的需求去拍，老板，就是这样子啊。如果说听我这样介绍还没有听明白的朋友们，公屏上打个1，我给你们点个关注，互关一下，谢谢我们东风老板，东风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。来了，老板们，自己弄饭买菜方便不？方便的。帅，好帅，有空调没得有？空调在下面坐室里面有哈。哇塞哇塞，英俊潇洒又可爱。哇塞哇塞，好了好了，我们要下车喽。48包括我们的水电、热水淋浴，还有咱们的停车，朋友们。我不累啊。谢谢我们老板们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！东方老板，我们来接你了。哎呀，人越来越多，我还不好意思了。对的，178这边。对的对的，河边啊，朋友们。等会儿我下播给你们发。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！来喽来喽，有没有小朋友玩水的？有的，老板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有住的。你看这边就有一个泳池呢，这个泳池免费的，还有我们上面大朋友玩的泳池都有哈，1米6到2米深的免费，只要你来露营就可以玩。谢谢我们东风老板，这么热是因为，哎呦，我把手机摆好，我这个手机支架不稳，我那个稳的在头度呢。谢谢我们东风老板，东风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！来喽来喽！有住的，我们下面住宿是138，老板们，请你关注上车人，帅，好帅，老板老板您好帅，好帅好帅，到站的肯定要下车啊，老板。好了好啦，我们要下车啦，家人们不知道我在哪儿的，公屏上打个1。感谢你们的关注，感谢你们点赞。我这个是速干衣，等会儿它就干了。谢谢东风老板，欢迎你们，老板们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。帅，好帅，老板老板你好帅，好帅好帅。哇塞哇塞，英俊潇洒又可爱。哇塞哇塞，好了好了，我们要下车喽。今天的营位都还有哦，老板们直接来就行哦。谢谢我们东风老板，东风老板，我们又来接你喽，来喽来喽。家人们跟着导航来就行喽，都要我来接的话接不赢。露营地很凉快的，朋友们，等会儿我给你们转过去看一下他们。给你们看一下我对面的叔叔阿姨们，我录一下你们哈，姐姐，你看他们好凉快。我为什么热？是因为我跳了1个多小时了，家人们，你们别被我的汗水蒙蔽了双眼哈。我们现场是超级无敌凉快的，海拔的话是800多，但是我这边在峡谷里面，我这边做露营的，老板。所以你们过来玩的话，其实不用考虑我热的话，是因为我本来就怕热，还说白了就是我太虚了。我们在重庆南川这边的，这里怎么消费的，朋友们可以去看一下我们的1、2、3号链接。除了我们的营位费之外，没有任何的隐形消费啊，没有任何的隐形消费。好的，老板，你如果说过来玩的话，可以提前下单哦。如果说你是确定要过来玩的话，咱们如果说是拍了我们的天幕区的哈，可以给我打个电话，然后给你预留一下。因为我们天幕区的话，一般要预约，平常的话都是满的。提供帐篷不，家人们，我这边的话没有帐篷哈。这边没有帐篷，需要你们自己带，海拔是800的样子，800，只有800。我们在金佛山大门旁边，老板们，海拔只有800。但是我这里的话，在一个峡谷里面，就你们很多朋友应该去过那个178吧，对不对？
我们这个地方的话，就在那个178两个隧道中间那个凹凹里面，我们这个山凹凹里面，所以这个里面的话，它是4点多这样子就放晴。你问我热不热？其实我很坦诚的说，白天的话，海拔低，它肯定有温度，但是我这个地方在峡谷里面，海拔在800多哈，然后那个4点多这样子就凉快了。像我现在这样子，你们看，其实外面现在都有太阳，但是我这里已经没太阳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，朋友们，我叫你们来玩，我也得给你们坦诚，然后感谢我们所有下单的好朋友们。我们下方的话还有一个我们的那个滑翔伞的票，你们如果说过来玩的话，也可以去飞那个滑翔伞哈，我可以玩水的，旁边就可以玩。上面有一个免费泳池，我们1.6米深和2米深的一个深度，免费的，老板们，只要你过来露营都可以免费去游。谢谢我们徐黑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喽！最后多少了？最后几十分钟了，播完就下播了，老板们。海拔多少？海拔是800。白天的温度的话，接近30左右了，但是晚上的话很凉快，老板们，早晚凉快。这边的话，水沟啊，我们泳池都是免费的，老板们，拜拜。而且我们离南川很近啊，离南川20分钟，从文凤下到我们178起点过来的话，是在一个20分钟的样子，20多分钟哈。重庆什么多？重庆的话，我觉得重庆话啷个多啊？那天我刷了个抖音就啷个多呀？怕了很多。重庆爱老婆的人很多，在哪个位置？我们在重庆南川的朋友们。重庆南川呐，178这边，我在178这边，居车多，对的，居车多，海拔在800，各位大帅哥大美女们，我也得给你们坦诚，因为我这个地方在峡谷里面哈，峡谷里面，为啷个没啷得，为啷个没啷得。有没有小娃儿刷的？有，上面也有，下面也有，旁边也有。温度不高，朋友们，我现在温度是好多度？20多度，20多。下次我买个那样来，我买个那个气温表给你们看一下。我热是因为我调了1个多小时的。我如果说那个天我不出汗水，我都是不是个正常人的哈，肯定都会出汗水的。我看一下，稍等一下，还有啥子问题？对的，峡谷里面，你们看一下，我走出去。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四面环山，旁边都是竹林，老板们。这边海拔是在800，但是它晴得快哈，晴得快，4点多这样子就没有太阳了。阴得快，说反了。对头，小娃儿耍水到处都是水。对头，我白天也在滑翔伞播，下午在公园玩，晚上那哈儿那个时间都在那个哈儿的。然后谢谢我们雨伞老板一手我们的恶龙咆哮来喽。雨伞老板准备好了吗？事不多发地个，安全的要系好哦，现在178车特别多，耍水的在旁边，老板们。小风车，小老虎。老板，理解一下，因为我们做直播做人气呢，我们就不到处逛了，因为现场的话还有其他的人在这里，不好意思拍人家。然后的话，我们可以点个关注。这个88老板，我给你点关注了，下播我发给你看好吗？我下了播给你现场实拍图给你看，好吗？对的，是汗水，朋友们，我真的不热啊，真的不热，我是夏天来了比较出汗而已。谢谢我们老板的关注哈，导航山野峡谷就行，山野峡谷，给你打出来。我们主页有的老板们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好吗？因为我直播就我一个人在这儿，所以呢很多问题我没有回复的很及时。你们可以点我的头像，我主页艾特的有账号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。我在重庆南川山野峡谷，雪野老板，我们来接你喽，来了，可以洗热水澡的1、2、3号链接都包含我们的水电、热水淋浴，还有咱们的洗澡哦，朋友们放心去拍哟。帅，好帅！老板你好帅，好帅！录影的话看1、2、3号链接，老板。对呀。
的，朋友们，如果说你们是刚看我直播的时候，肯定看我衣服都是干的。现在我跳了1个多小时，肯定是湿的，哈，肯定是湿的。如果说要来玩的朋友们，公屏上打个1，下了播回复你们。公屏上打个1，我们。